由文化部花莲县文化局指导，好地下艺术空间，还有花莲日日大会艺术共同执行的 Amigo 艺术街区一起来的系列活动，19号下午热闹揭幕了。由多位的艺术家、文史及表演工作者带领着民众穿梭在花莲市街区，体验也感受到花莲艺文风情以及历史故事。由好地下艺术空间、花莲日日大会艺术共同执行的 Amigo 艺术街区一起来系列活动，原本预计在12日开幕，因台风延期到19日举行。由多位艺术家、文史及表演工作者串联，带领观众穿梭花莲市街区。今年以老建筑和当代艺术的艺术相遇为主题，希望在疫情下让街区一起共舞。其实是延续从2016年开始办的艺术市集，那已经连续第5届了。那不过这一次我们聚焦比较在街区的老店家、老建筑，那主要跟8个建筑空间和店家合作。那这店家其实分上在捷悦街的这条线上面，你大概比较熟悉的是之前叫做 ORIP 白水商号，那再过来就是一托邦艺文空间、咖啡铺子、香泥文具店，那包括教会、花莲港教会。花莲日日，然后再过来就是哦，太多了。检察长宿舍，然后再过来时光1939，是这样的一个，就沿着这条街区的店家。那创作者有很多的类型，然后他们这次需要跟店家合作，然后做出一件作品，然后装置在店家里面，然后展期是维持一个月。下午2点，以好地下艺术空间为起点，邀请驻村艺术家板奈以深呼吸溪流的108种想象现场展演。那也是好地下艺术空间第一次邀请到所谓表演艺术创作者，因为之前比较都是做环境装置为主，所以这也是对艺术空间的一个挑战。那板奈这次的展演的主题叫深呼吸，就是它跟花莲市区的几条河流，包括七角川溪的一些再深入的踏查，还有创作，那也包括现场有他录制他母亲的声音，就是我们人跟河流的关系，在从他的创作里面再展现出来。那这次虽然是个表演工作者，但是他在现场他其实做了4个录像的作品，然后底下你可以看到是铺了粗糠。其实他也非常用心的做一个这一次的展览的装置，也欢迎大家来看。接着由文史工作者叶伯强、艺术家罗慧宇带领街区导览，走访8个驻店展场，再穿插胡适颖、孙怡君在一托邦艺文空间的行为艺术，以及一好立行乐团在检察长宿舍的音乐表演。后续更多活动详情时间，可搜寻脸书粉丝页 Falling Art 一起生活或好地下艺术空间。记者蒋邦彦华联社报道。